我们现在到了仙女廊，仙女廊我们要穿过这座山，然后到仙女桥那边去，然后到梁山什么？梁山亭啊？梁山寺。梁山寺就是我们的终极目标地。现在我们要去绝壁上的栈道，看后面那个山，山上很多的栈道啊，这个就是明修栈道，暗度陈仓啊！天哪，我们去体验一把。现在所处的位置，这是右手边是圆柔道，左手边30分钟。观景可以我们还是走鸟道吧。您的左边是一个观景平台，可以先去鸟道欣赏一下漂亮的风景。从鸟道到达山顶，圆柔道太吓人了，完全是攀岩。哎，这个蛮吓人。我们还是走这边平坦的鸟道。今天任务好艰巨啊，对我来说。哎呀，所以身体好才是最好的，没有比身体好更好的事情啊。回头看苍茫的大山，淹没在山林里面啊，继续走吧。啊，我要往前走了，走起！啊。我感觉我们的手套白了。对，然后就给我妈干活用。嗯，好吧。来，把它收起来了，让它猫你。我要，给我一只，给我一只，老公，手套给我一只。下面有人卖白手套，你看，啊，5块钱一双，我们还买了2双。他说，啊，上面会有很陡峭，要抓着铁索，所以就买了一个。其实还好，好热呀！我天哪，这路这没有路，这是一个，我天哪，一个梯子。哎，我收起来，我不能拍了。来，我来拍吧。我看一下，不要拍了，这太危险了。这是竖着的。哦，算了，不拍了这段。来，我帮你拍。还不拍了，老公，好危险的。我帮你拍。你在那里好危险啊！我没事。站在门口。哇，你要收起来，不要拍啊！你上来的时候，好危险的，老公，一定要抓着。人家这手套没有忽悠你，还是有用的。是忽悠你，忽悠不了我。没有忽悠我，我觉得蛮有用。好了，哇，你单手上来了，太危险了。哇，看这里，啊，好热。我看鸟绿园，哇，快收起来，老公，不要拍了。你再拍下这个道，从这里拍下下面，这里的风景多好。热死我了！我也好热。哎，拍啊！我手上戴着手上，滑的，拍下面。哇，一览无遗。走，上去。这里就能看到那个整个山坳里哈。继续拍。那些平地。我现在是在剑门关的栈道上面，刚才那个栈道特别险，都是垂直的，然后根本没办法拍。然后现在我们就走到一块比较平坦的地方，休息一会儿，特别热，特别累。然后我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道路有多险，真的是蜀道难呀，难于上青天。只有走到这个栈道上面，你才有这个深刻的体会。这个就是我们刚刚走过来的路，然后算是比较平坦的一段。然后这个就是我们这条道就是我们即将要走的这条道，然后也算比较平坦，但是比较险，它是真的是在悬崖边上，可以看到。开拔了，部队开拔了。
来了吗？哎呦，我感觉这样背的那三个花像有五花大绑捆着你。老公，你看那儿，你拍那，你看那个是我们走过来的地方吗？那个栈道？不是，不是啊，不是。那个在山上，不是吗？法布提是吗？你小心啊，这路太陡了，别拍了。啊，太难了，这个路，最大上最好的。这有什么好难的？那也很好呀。对呀，我觉得很好玩。刚才那个路多吓人，这个路无所谓啊。但是还好我只是轻微恐高。这段还比较平静。下雨的时候就觉得，出现我了，一线天，你小心点啊，慢一点。看多险！这里还好啦，不陡跳不陡，刚才太陡了，太吓人了。看好脚底啊！好歹啊，又到了很快的地方了。这里有点个味道。我觉得我们是冒着生命的危险在拍视频。好吓人啊！冒这里，你看这里很吓人吧？这拐弯感觉像没路。你看我一路跟拍你，对吧？我还背了那么多五花大绑。主要是这段还好，比较平缓。刚才那段吓死人了，我们休息了好半天。小心头啊，这里。这里要小心头。小心头啊，这里超低。你那个白绑松了。是一根白带子啊！哪里飞碟？那个，哇！这样回过头去看，真的好棒，是吧？嗯。路来了啊！哎，这段还蛮好的，只是窄一点而已，只是比较高，比较窄。哎呀，这段要怎么走啊？啊？怎么走啊？啊！我身上背的包太多。对呀，因为太多了，太大了。不过，啊，太早了。这边走起来好轻松啊！好爽，对不对？哎，真的是，只有走过那段艰险，你才能走到这么平坦的、遇险峻的、很好的风景，对吧？你要不走刚才，不体验刚才那段，你走不到这里。这段就好棒。我刚才这个特险峻的地方见到一个松鼠。啊，人家就在等我们了。这已经是鸟道了，鸟道都完了。对呀，快吧，庆祝生日！快吧 ，Give me five。好。哎。有原道道，你知道，原道道基本上是平的，你知道吗？哇，就那段太还只有一个人能站开，几点才能站俩人？你怎么又不说河北话？从对面走过来的吗？你看那个最下面走上来。正山上来的。啊。